最近好多人感染了自然体，嗓子里面一直都是不停的。我婆婆呢认识了很久的一个老中医，特地教她的一个方子：甘蔗煮金桔。因为甘蔗它是冬天的一个大补的食材，金桔呢，别看它的个头小，它浑身都是宝，它里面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， 还有维生素 C， 特别适合在冬天煮茶喝。青皮和紫皮的甘蔗在选择上面是有区别的，青皮偏凉，紫皮偏温。我今天煮给小朋友喝，所以我选的是青皮。冬天嗓子不舒服的，一直咳的，都可以去试试。煮完的金桔汤啊，甘甜可口，特别好喝。